全球化时代来临，鼓励更多外籍学生到台湾来进行交流。清一科大举办第三届国际夏令营，吸引来自日本、孟加拉以及印尼等六个国家，总共47位学生参与。这次以节能为主题，规划了一系列的课程，除邀请到国际发明展的评审授课，也实际到企业进行参访。最后，每组同学更实际提出一项发明，结合所学，培养学子的发明能量。外籍学生在台上进行简报，向大家介绍他们所构思的新发明物品。清一科大举办第三届国际夏令营，以节能为主题，规划一系列的课程，吸引来自日本、孟加拉以及印尼等六个国家，总共17位学生参与。一番身になったものは、そのイノベーション。このクラス今や来这里最觉得有收获的应该是这门课在上的，因为这门课他们能感受到同学们之间的活动，然后合作的那种。对，前段的课程就是在做所谓的基础教育的一个说明啊，基础理论的一个说明，然后再来就是在第二阶段的时候，我们就是让他们开始做分组的一个讨论，然后。那接下来我们现在就是准备要进行他们成果的一个发表，好，让他们在这段学习的课程当中呢，充分展现到团队的合作以及学习的一个互动的一个这个研究，就是共同团队的一个精神。校方表示，为了鼓励全球学生来到台湾，这一次课程内容全部免费。校方也特别请来国际发明展的评审授课，教导创新发明，从日常生活中学习专业技能以及问题导向的解决方法，让同学了解探究实作的精神。尤其我们这次活动请来的沈老师，他是就是著名的那个好神托的发明者。那相对来讲，他的课程是比一般比较死板的那种学术课程还要来的有趣许多。那这部分资源在他们那个国家也是比较匮乏的，所以这个机会对他们来讲也是非常难能可贵。一项好的发明不仅具备创意，还必须要能够发现问题、解决问题。老师表示，希望透过课程让学生奠定基础观念，最后同学分组进行简报，将所学的精华集思研究出一项发明物品，可说是收获满满。记者陈昭安台中场报道。